行政長官梁振英發表他任內最後一份施政報告，標題是16個字，用好機遇發展經濟，改善民生，和諧共用。其中一個重點是交代政府在退休保障政策的立場。梁振英說不會推行不論貧富的全民退保，但是會提出優化長者生活津貼。同樣關乎退休之後保障的強積金，施政報告就建議在一個指定日期之後取消強積金對沖，梁振英希望在卸任之前定出方案。房屋方面，他說現屆政府仍然未能夠解決上車難的問題，會繼續努力穩地。醫療方面，長者醫療券受惠年齡降到65歲，又提到要發展中醫中藥。體育方面，施政報告建議新建和重設50多項設施，總造價大概是200億。剛剛講過，施政報告其中的重點是表明不會實施全民退保，但是為了擴大對有需要長者的保障，現在長者生活津貼會增加多一層，另外會放寬申請者的資助上限。梁振英在竞选政纲承诺制定退休保障制度，来到第五份施政报告，明确表示不能够不论贫富向所有的长者提供退休金。长者有不同的退休需要，部分人需依靠社会保障，部分人只需要一些生活津贴，其他人就能够自给自足。如果政府不论贫富地向所有长者提供划一的退休金额，只会分薄有需要長者可以得到的支援。政府消息說，本港人口老化，20年後1/3的人口都是65歲或者以上，如果實施全民退保，有80%的津貼可能給了沒有經濟需要的長者。施政報告建議將申領長者生活津貼的資產上限提高，單身長者由225,000元上調到329,000元，每個月可以有2,565元。另外再增設一層高額援助，單身的長者資產不多過144,000元，每個月可以有3,435元的高額津貼，相信會多120,000名的長者合資格攞。政府預計推出高額版長生津和放寬資產上限後，政府每年的開支大概多76億，屬於可以承擔的範圍。施政報告同時宣布其他援助長者的措施，領取醫療券的年齡由目前70歲降到65歲，每人每年可以獲到2,000元的醫療券。75歲或以上的長生津受惠人可以免費到公立醫院或者診所求診，亦會改革綜援制度，合資格的長者申領綜援不需要由親屬提交俗稱衰仔紙，即是經濟援助聲明。不過配合人口的政策延遲退休年齡，領取長者綜援的合資格年齡就由60歲提高至65歲，大約2,000人會受影響。無線電視記者張家豪報導。有長者歡迎提高長者生活津貼的援助，有資產超過上限的長者就覺得失望。同丈夫住私人樓宇的82歲李太對施政報告感到失望，說每個月依靠1,000多元生果金生活，由於資產超出規定，不符合申請長者生活津貼，他認為退休保障應該要人人有得保才是最好。茶都不敢去喝，我都說要75歲才好有給退休金，不用審查，不然老都不用在家裡。而78歲獨居莫婆婆就啱啱符合要求，可以申請高額長生津。我當然好高興啦！多咗1,000多元生活費，咁啊開支俾都鬆動啲啦，唔使食肉，唔使食我食入肉啦，食我啲棺材本啦，係咪啊？除了長生津，施政報告提出的75歲或以上合資格長者亦都可以免費使用公立醫院服務，他亦都受惠。莫婆婆就說對政策表示歡迎，但是由於公營機構的輪候時間比較長，他希望政府日後研究增加醫療券的津貼，讓他們可以更有彈性地去看醫生。有建制派議員支持高額長生津幫助長者。我覺得這個方向其實是對的，就是政府是幫助一些特別弱勢的朋友。不過有民主派議員認為不能夠以高額援助取代全民退保，因為如果接受了這個方案的話，我們真的可能未來很多年會停滯不前。全民退休保障制度一樣要普及，這個是要惠及我們整個城市。他說會反對這個方案。無線電視記者陳日思報導。而爭議多年的強積金對沖問題，施政報告建議劃線方案，即是設定一個日期取消對沖。梁振英說希望在任期結束之前敲定方案。
打工仔享有的遣散費或者長期服務金，僱主可以用強積金僱主供款部分對沖。梁振英在施政報告建議定出一個日子劃線，僱主之後不可以再用強積金供款對沖。而為了減輕僱主負擔，會改變遣散費和長服金的計算方法，將僱員服務滿一年可以拿到月薪三分之二的補償下調為一半，換言之，僱員拿到的金額減少，但就可以保留僱主的供款。而劃線後會設十年過渡期，政府會預留60億分擔僱主部分的額外開支。現在僱主如果預留金額作遣散費或者長期服務金之用，可以獲得扣稅，但是有商界說兩項補償措施不足以彌補成本上升，預計會有公司在劃線前解僱部分年資長的員工。他們大部分都會採取一刀切，就先解僱了員工。有些企業就跟我說他們就將會再招聘他們，但是就用合約的模式來招聘，做兩個合約 就長遠解僱。今次提出這個方向或一句都是算是有些細節的方案，我們覺得是一個進步。商界為了呢、完善強積金原有的功能，為了呢社會的公平和和諧呢，不要阻撓這個取消對沖這個的法例，也不要呢刻意地危言聳聽，又說什麼會出現裁員潮等等。政府會在未來三個月就建議諮詢商界、勞工界、強積金受託人等持份者，預計在六月底現屆政府任期完結前敲定方案。無線電視記者李慧報導。房屋政策方面，梁振英話會繼續物色土地增加供應，佢又提到社會應該思考開發生態價值低的郊野公園地。梁振英話：公屋用地供應仍然落後，他第一次在施政報告表明考慮發展郊野公園用地，以增加土地供應。他話：郊野公園佔全港土地總面積六成，是住宅用地的六倍，應該打破劃地為牢的舊觀念，思考本港土地利用和規劃。其中會考慮透過非原址換地方式，用大埔船灣已經修復的堆填區換取沙羅洞入面具高生態價值的私人土地，長遠保育沙羅洞，亦都將高生態價值用地納入郊野公園，同時將郊野公園入面少量低生態價值的土地起公營房屋、非牟利老人院等等。梁振英形容這個是可加可減。有人就說不如你不要碰郊野公園，不如你去填海了。我相信到了你填海的時候亦都會碰到很多，尤其是關心海洋生態、關心我們的海洋景觀的朋友，他們的反對。但是呢，無論多困難都好，我們必須在這麼多不同的聲音當中為香港找到一條路出來，因為住確實是整個香港社會面對最大的問題。繼續這麼下去的話，香港住的問題不解決，確實我們民生問題有個大污點，我們的生活壓力會很大。政府亦都額外物色到25幅主要位於元朗和北區有房屋發展潛力的地皮，但是需要改劃用途，預計可以起到6萬個單位，當中八成是公營房屋。他預計短中長期土地供應項目可以提供超過60萬個住宅單位。無線電視記者藍海瑩報導。醫療方面，下個財政年度政府會向醫管局增撥經常性開支20億。另外，初生嬰兒代謝病篩查服務下個財政年度開始分階段擴展去到全港的公立醫院。政府亦都將會出資大概40至50億在將軍澳興建第一間中醫醫院。醫管局將會出年招標，另外正積極籌劃政府中藥檢測中心。梁振英宣布不競逐連任，他說自己當年的競選政綱承諾基本上全部落實，日後會繼續奉獻香港和國家。梁振英最後一份施政報告一開始就強調發展經濟、改善民生的理念，又強調香港完全沒有獨立或者任何形式分離的空間，去到結語就總結5年施政成果。今日我競選政綱的承諾基本上已經全部落實，日後我會繼續本著對香港國家的熱愛和擔當，和700萬香港人一起繼續奉獻香港、奉獻國家。不過，梁振英視為重中之重的房屋問題，他承認未能夠如願。如果要致歉的嘢咧，唔少土地工作、房屋增加工作，唔能夠如我哋嗰個意願能夠
順利咁向社會供應。我哋受制於好多種種因素，包括剛才講咗司法覆核嘅因素。議員對施政報告有唔同嘅評價，喺扶老助弱同埋社區發展方面咧，提出咗好多具有建設性同埋針對性嘅措施。喺建屋上，揾土地上係非常非常落力，而實質嘅建屋量咧，亦都係近年嘅新高。但係正如行政長官講咧，係未能夠解決公屋輪候時間。所謂嘅交數啦，其實往往都係咧用咗啲偷換概念嘅全民退保同埋呢個強積金對沖，佢都只係做咗一個係部分嘅內容。但佢就當就話做咗部分內容咧，就已經做曬全部嘅事情。咁呢一個係反映咗，其實佢係冇完整地去落實佢嘅政綱所在嘅。工聯會就話標準工時嘅政策未能夠完成，希望現屆政府確立原則方向。無線電視記者李慧報導。